这两天在台东旅行，碰到了台湾空军的飞机降落。因为机场就在我们看海的观景平台边上，所以我们可以以非常近的距离看到飞机从太平洋俯冲下来，非常的震撼。 它这个战斗机降落很有意思，它是先一架，先要从这边飞进去一架，我好像昨天在山上有看到它这个机场，它那个机场只有一条跑道。 他要等那一架降落之后，把跑道要清空之后，这一架才能降落。